我俩结婚半年多了，一开始都很好，就是准备婚礼过程都很顺利，但是从拍婚纱照开始，到办婚礼，到蜜月旅行，就开始矛盾不断。我喜欢什么事情都做好计划，但他总是什么事情都喜欢临时安排。我希望他能够做一些改变。不是我不喜欢做计划，而是我做好的计划他不认可，而且他做的计划很多认为不合理的地方，给他建议吧他也不听，不管对错都得按他的计划来，这样我就不能接受。我也不认为我有啥错的，有些事有啥事就不能一起商量吗？有请这对嘉宾，有请。明先生27岁，来自吉林，自由职业，有请。王女士23岁，来自吉林，自由职业，有请。主持人好，老师们好。好可爱啊，好小啊，23岁啊。对，对面这位是我的老公。这结婚多久啊？结婚半年了。结婚才半年？对，结婚之前还挺好的，我就觉得他个人也对我很好，对我家庭也很好，但是结完婚之后就是蜜月旅行了嘛，完了就感觉他做事就什么没有规划，就是我俩不是结婚之前嘛，就是寻思说出去就是旅旅行啊，完后我说那得先研究去哪儿吧，嗯，完他就说那结完婚之后再说吧，我说那也行，反正是还没结婚的嘛，完后呢临结婚之前我说那得决定一下了吧，因为结完婚事儿很多嘛，他说哎到时候再说吧，说可能说赶上什么哪嘎人多呀，可能就改变了，但是我自己就是已经规划好了去哪里哪里，完之后在哪儿玩几天，玩什么怎么的，但是他就不是这样的，就是喜欢那我赶到这嘎有那啥，这我俩第一次先去的是西安，幸亏我在网上嘛看着攻略了嘛，就是他们说有西安到晚上也会有大巴到市里，我跟他说我说那咱俩不行订个票，完之后要不没有票了怎么办呢，他说哎到那再说，不行打车吧。然后我俩那天的飞机票是晚上9点多，到西安已经凌晨了，根本就没有车了，打车根本都打不着。对，他那是咸阳机场嘛，啊对，你要从咸阳到西安很远。对，就很远嘛。完之后我说你要提前订车的话，根本就不会发生这样。他说那很多人嘛，那咱们就跟大部队走吧。我那有可能迎来接机呢，你说你这怎么整啊？完了后儿我还是在网上找了攻略了嘛。完之后他们说到哪儿哪儿去坐这个车，完能到那个西安市里。完，我俩也没有订酒店，到那嘎达全都满房了。我说那这咋整啊？我说那咱俩晚上不可能住大街上吧？完，然后幸亏有一个特别好的一个叔叔拉着我们，完之后去他那个酒店，完我俩是住了一宿。出门啥的也没寻思说直接溜达到哪儿就算到哪儿了，其实也不着急。我想去溜达溜达，也不着急。也没寻思规划那么太完整。然后后来呢？这不就到了个西安吗？晚上到西安的话，一切还是挺顺利的。完之后就是玩啊、吃啊等等，就是还是按照攻略来。完后我俩就寻思下一个地方。我说你去哪儿啊？他说，哎，看看地图吧，上成都吧，离西安也挺近的。我说那咱俩订票吧。他说赶趟，这也不是什么高峰期，也没有多少旅游的，赶到大先订也赶趟。说我俩最后一天爬的西安的城墙，我说这城墙得多大呀？他说老大。我说那爬一半就走吧，我说也没啥可看的，咱俩订下午的票直接能赶上。他说哎呀等到时候再说吧。我说别说了，我说咱俩看看吧。我俩就坐城墙边上就看了一下车票，我说都没有，那不失算了吗？那谁知道城墙没有口了，上去就得走到那头才能下去，就不下不去了。之后我俩看了一个，就是到成都嘛，也就4-5个小时的动车。完之后我说那没有座了，我说不行，咱俩赶明天。他说那咱还搁这待一天干啥呀？那就走呗。之后我俩买了一个没有座的票，直接站到成都的。那你说要提前买的话，根本就不可能受这个累。这不旅游不体验生活吗？啥你不都得经历吗？挺好。去没去成都？去了。去了以后玩的好不好？玩的挺好的。那不就行了吗？那之后呢？他在成都，他自己在车上还说，那以后再也不办这事儿了。完之后呢，确实我在成都已经订好了房间，完之后也就是玩的地方，去哪儿哪儿哪儿，提前我都是提前订的票。之后没想到玩了那么几天，我俩去下个地方，他还犯这个毛病。又去哪儿了？我俩去的大理，去大理他们说就是租车嘛，我说咱俩就租一个那个小摩托，我说你也会骑，我说咱俩在大理玩2天。完后他可逞强，可快了啊，一圈大理游完了，告诉我没地方游了。
我说那这咋整？我说这，我说那啥，房间都订了两天，钱都交了。我说你游玩了，我说那去哪儿啊？我说那搁这待着吧。你说要规划好了，今天玩这儿，明天玩那。不是，你们俩是来秀恩爱的吗？没有啊，大把的时间，祖国大好河山去旅行，我们这想去旅个行都出不去呢，然后在这跟我们秀，哎那嘎达，那城墙老大了，哎呀妈呀，死算了，哪儿也去不了。我们哪儿都去不了，我们都没说什么，这不就行了吗？那有啥吗？不是玩的都挺开心的吗？那就路上遭了一丢丢的罪，那有个啥呀？真是架不住磨呀，他不得劲儿，他就一门磨呀，就磨你是吧？哎呀妈呀！哎呀，你坐车磨，走道溜达也磨。所以结婚这件事儿是对你来说是不是灾难？哎呀，挺难的啊、哦，挺难的。你看，这刚结婚半年就说难了。妈一提要结婚，我还想说来说，结婚之前我俩拍婚纱照、哦、嗯，你说女孩谁不想结婚的时候整个漂亮的婚纱照搁那摆让大家看呢，是吧？是是是，你说女生也就是说不好听，也就结婚这么一次婚，拍这么一次婚纱照，她就觉得那咱俩都出去旅行了，那在旅行上拍呗。我说结婚的时候你说你放啥呀，你还能放那我俩以后旅完行了回来再给你们看。之后我俩就去那个拍那个婚纱照那个地方了嘛，我也是在那个就是听朋友说哪嘎好好好，我就先去看看。之后就听销售员说，我说那也挺好的，我就问他，我说好不好啊，我说你觉得咋样？完了他就说啊，你不用问我意见，把我披上都行。那你说哪有说这话，那你说拍结婚照怎么还把你披上都行？本身就寻思蜜月旅行就照了呗，那家里结婚办着有，我感觉有没有相片都行。你年轻人现在一般都蜜月旅行嘛，搁家办着啥的，那是人家根本没有办这个婚礼这个现场。那咱就开个先河就完了呗，那非得啥都得。那你说你到那嘎达连咱照片都没有，放啥呀？咋没有照片？那不 LED 大显示屏不也挺大的吗？那啥也没有。咋没有呢？电子的不有吗？那电子的不是咱俩拍完婚纱照才有的电子的吗？你不会 P 吗？你照完搁那得了呗。那 P 的那月旅行完那哪有花钱也修得好啊？行，反正就是照婚纱照也吵了架了是吧？啊，最后照还是没照啊？照了，因为我生气，我就他说那话我就生气，我就一生气钱就走，我就花钱了，我说那就定这个。还有什么矛盾？还有就是我俩结婚之前不都是两个家庭，说我沟通我家这边，你沟通你家那边，我跟他沟通我家这边需要什么什么什么，他就说啊你不用跟我说，你跟我妈说就行了。我说那我跟你妈说，我说的是什么劲儿？你说我还没跟我未来老婆问问，你直接就说了。你说我还行，我还感觉我挺多要求。你说你应该在中间给我帮我沟通的，他就不带。我这思想我感觉比较就是现代化了。不是你的思想我也是感觉到了，照婚纱照可以 P 上去是吧？婚礼你都可以不参加，直接给你弄个三 D 人，从简呗，别整那么麻烦。这从简。那你跟老婆说什么事儿啊？就是买什么东西啊，完之后就是这些，就是有点像鸡毛蒜皮的小事，都是小事儿，其实都是。我说要不用咱俩买了，省得老人去买还买不明白，还有可能说买的就是不是说很，不能说时髦吧，但是说很好看的那种。完之后我说咱俩去买，咱俩就是都买完了，完之后直接拿回家就完事儿了，也不用说再去沟通。他说啊，你不跟我说，跟我说这些都不用买，啊，你跟我妈说得了。我感觉这些都没有用。哦，我说那没有用，我说那你结婚干啥呀？他说，啊，那我不想跟你结婚吗？我说你跟我想结婚，那你不买这些东西？他说那我感觉这些东西没有用，咱俩婚后也用不上啊，就是什么红洗脸盆啊、木梳这些。我说那都是仪式感，就是那个古那个老一辈子就是传统嘛。啊、但我就感觉到现在就是浪费，从简。就我也感觉没有用，但是你说你拍摄像，你感觉没有用，你还买了干啥？那你说拍摄像都得需要这些东西吗？那你说打人摄像来了，摄像现在多厉害，想掐哪儿就掐哪儿，想让你看哪儿就看哪儿，那后期那啥都没有，完掐头去尾就咱俩，婚前说也回不去了，婚后怎么样？对，婚后嘛，因为就是我俩做饭，就是做饭的问题，做就是。真的，就是我做饭，我觉得我挺那啥，因为我什么都不吃。完之后、就是、不是你什么都不吃，不是就是什么葱姜蒜的大料这些东西我都不吃。但是我知道我很明事理，我说那我就做饭吧，因为你什么都吃，我不吃，那我就不放我不吃的东西吧。我就是根本我也不会很做饭，就是还是看一些视频呐、啊，就是大概人要我买啥，人要咋放我就咋整。但我个人就比较喜欢吃鸡蛋，我就比较什么鸡蛋炒饭呐、啊、鸡蛋炒柿子等等一系列的。完之后呢，有一天他就说啊，能别炒鸡蛋了吗？我说那你想吃啥呀？啊，随便。
本身我就啥都吃，完他就学这一样菜，那一吃吃一周，一天三顿饭全是鸡蛋，鸡蛋各种炒各种炒啊。啊，我说你这是，那我后边不也换了吗？换杏鲍菇了。嗯呐，杏鲍菇就干炒，一炒也一周。那你这不是给我做饭，你让我啥都记要命啊。那你就说，你说你想吃啥，完了我给你做不就完了？完了你还说啥都随便，那你可能是按我的来，那我也吃鸡蛋呢。听懂了，听懂了。婚后发现吃不到一起了，是这意思吧？对。好，还有矛盾吗？跟婆婆关系好吗？婆婆关系特别好，我婆婆对我特别好，哦、就是根本就是，哎呀，咋说呢？就是嫁给她多半都看我婆婆，就是基本我俩就是有时候吵架啥的话，就是基本都是我婆婆就是说，哎呀，别吵了，她就那样，反正你不行你就揍她，就是我婆婆开导我，就是我感觉我婆婆特别好。你们俩都是自由职业。我怎么理解这个自由职业呢？你们到底是有工作还是没工作呢？有工作。你干啥的？我是那个餐饮的。你呢？我暂时没有。那你们俩花谁的钱呢？姐的礼钱啥的。花的婚前的钱。那就是说得公公婆婆贴补呗，到时候。那倒不用。婚前是啥钱？就是姐的姐的彩礼钱啊，还有我俩之间存的钱。哟，接了多少彩礼啊？这不能说。几位数？那指定是个四哎不对，五位数了呗。五位数哈。啊。五位数能吃几个月？他之前有工作，反正后我也有工作，就是能够吃好几个月的。好几个月啊，天天吃西红柿炒鸡蛋是吧？对。那杏鲍菇啊，那是能吃。今天为啥来？就是想改改他，就是那种没有章法，就想跟他商量商量，就是以后做什么事情都有一个章法，或者有个计划什么的，别什么都我就到头了，我撞到南墙了，我再想办法；我走到西边了，我再想想东边有啥。你觉得跟他结婚了幸福吗？反正挺好，不用我操心。不用操心是指什么？不用操心是指一般的，他啥都能寻思着，反正管着我，我有时候也反正不咋得劲儿，也就是犟我两句儿。哦，所以现在其实是更多的你在照顾他，对吧？对。你照顾他，他还不满意，还喜欢嘴上啰里吧嗦，是吧？对，他说我就是啰里吧嗦，其实我感觉，哎，还好吧，就是啥事儿我就想说。告诉到份儿上了，就是你这么做之后有什么危害，怎么怎么地的，就是我比较喜欢唠叨。所以这个婚姻生活跟你想象的差别在哪儿，姑娘？差别就是我并不想说什么事情都靠我，我也想说，你帮我分担一下吧，就是你也想了一下这些事情，就是这种。所以其实才结婚半年，琐事已经让你嫌烦和累了，对吧？你希望那个男人能帮你扛点事儿。对，如果旅行的攻略都是我做的，你不满意你执不执行？不执行，只要我做就行，是吧？对。他的意思你明白吗？我明白。啥意思？我比较随和，就是你说上哪就上哪就行。你不是比较随和，你是比较懒，你不愿意承担责任，所以人家累了，才结婚半年就有点受不了了。什么时候打算要孩子呀？这个倒没想过，就是顺我也没想顺其自然。啥时候再找工作呀？溜达完回去就找，有工作定好了就回去就直接就能干。不是现在还在溜达呢？嗯呢，还在全国旅行呢。嗯呢。你们下一站去哪儿啊？我好奇的问一句。寻思上北京，要有地儿溜就去，没有地儿就先回去。哦，那明白了，到此一游很有意义啊，就很累了是吧？对。行了，听明白了。你们说怎么办吧？我怎么觉得人家是来秀恩爱、秀甜蜜的，就一路这结婚，这么听就去了西安，打西安进了成都，从成都去了大理，打大理穿了个厦门，厦门，从厦门北上往哪儿走？杭州，杭州南京，杭州南京，沿京杭大运河北上，一路行至天津，最后一站是北京。然后回，这太幸福了。行行行，你们看怎么办吧，就说点祝福的话啊，其他的就别说了啊，不给人家的这个新婚蜜月添乱啊，咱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来来来来来来，不是我们添乱，你们已经乱了，今后会更乱。我还是第一次听一个90后说结婚的婚纱照就是重剪，把两张照片 P 在一起就可以了。人家的旅行结婚，一个目的地、两个目的地、三个目的地，
已经最多了吧？你们的目的地旅行结婚是全国游，这是需要时间、精力、财力，你们有吗？坐吃山空，我们有彩礼钱，彩礼钱的数字保密，但是足够我们花。你们以后日子过不过了？尤其是男生，你的角色完全转换了呀。您现在是丈夫，以后还是父亲，责任担当呢？看看您性格真的很随和，心态很好，但是这一种心态如果全部放在一个丈夫身上是很可怕的。这样的丈夫他没有责任，没有担当，甚至面对着可能出现的这一些困难艰辛没有心理准备。我不知道以后怎么办，现在只是埋怨。如果哪一天你们的婚姻真的出现了非常大的矛盾的时候，我相信凭您的心态转身就逃，无所谓，哥们心态好，那没问题，放心，对吧？我建议赶紧结束你们的旅行结婚，改变行程，改变时间，赶快回吉林干活去，还在晚。谢谢伯王兄。徐总，都说要了解一个人啊，就跟他出去旅一次游，对吧？那这一次旅游当中发生的种种事件，那全都说明这个男人你靠不住，反而他是来靠你的。随和说得好听了，太随意太随性了，而他这种观念是在于你认为最严肃最应该敬畏的婚姻这件事情，他也很随意而为，他就没把它当成一件事儿。婚纱照仪式感，准备这些精心的准备，婚礼啊，包括婚房啊，包括未来我们的生活用品，那都是多有仪式感，多有庄严性的。但他没有，人无远虑必有近忧，你们俩这一点上是何等相像。你看到了他的问题，你还敢跟他结婚？你看到了他如此懈怠婚礼婚纱照，你还敢跟他扯这儿？你心也忒大。这个男人不上进，这个男人没有目标，这个男人懈怠所有工作生活当中的一切，包括他的妻子，你还敢嫁？你会很累的。现在玩一起嘻嘻哈哈的也还行，这那点钱呢还能霍霍几个月，你也知道用不了多长的，对不对？都不好意思说出来嘛，赶紧去工作吧，好不好？如果这段感情这段婚姻是你们草率而为之，那我不希望你们草率的离开，赶紧再做一次努力，像一个真正的进入婚姻里的两个人一样去做一次努力吧，好吗？就这样。谢谢曲总。严老师，说实话我觉得你们就是新婚啊，就是会有彼此的不适应，因为毕竟从单身从恋爱转化成了一个婚姻，两个人成为由我变为我们这样一个关系，他势必会经历一些磨合的不舒服。有些人可能顺利一些，有些人就会觉得哎，怎么个个愣愣的，你这样我那样，我觉得很正常，我没有觉得那么严重。二十出头，尤其女生才23岁，对吧？然后进入婚姻，那首先就是磨合，磨合之后我们也要在磨合当中找到分工，就是在这个家庭当中我们每个人更适合付出更多的是什么角色，去分工，然后做人生的规划。那我觉得比如说刚结婚这段时间可能工作是一个告一段落，那我们去旅行我觉得问题不大啊，你们游了很大一圈的这个中国的大好河山，可能有些长辈或者老师会觉得是不是太虚度光阴了，但如果在这样一段长程的旅行当中你们能够体会到彼此不同的生活习惯，然后发现问题解决问题，并且在旅途当中收获了这种美景带来的愉悦，这种蜜月带来的终身难忘的回忆，如果你们真的到了白头那一天，想想我们当年打打闹闹一路把中国的大好河山游了一半，我觉得也挺浪漫的。唯一希望给你们嘱咐的是，那毕竟我们成为了一个家庭，就结婚和单身真的是两个状态两件事。单身的时候一个人吃饱全家不饿，
只要对自己负责，我愿意天天吃鸡蛋是我的事儿。但是结婚就代表着从我变成了我们，势必我的世界当中有了一个他，我的思维方式，我的生活方式，我的状态要带上他。我爱吃鸡蛋，但是要考虑对方他爱吃别的，那是不是多为他做一道菜肴？我太太不吃葱姜蒜，就爱吃简单的东西，那我是不是也下一下厨，给我们家搞个浪漫的烛光晚餐？就当你们都能从一个独特的我进入婚姻，成为一个我们，经历了这种磨合的阵痛，我还是希望你们回归生活的正轨。旅行不可能是一辈子嘛，你们也玩够了，蜜月挺浪漫了，回归生活本来的轨道，去工作，去赚钱，去承担家庭婚姻的责任，去规划未来，孝顺老人，生育孩子，成就彼此这样的人生，可以收收心了。我就真的是唯一这样一个建议，谢谢。谢谢杨老师。周老师，我觉得婆婆好聪明啊，你知道你婆婆极其聪明，这儿子简直太累了，赶紧给你吧，你赶紧帮我养着吧，你也就大胆的接了，在家啥也不做吧，天天给你做着好吃的。儿子你想吃啥呀？哎呦，儿子回来了，来你坐着，妈给你做好吃的，天天这么围着你吧。所以你结婚了，你认为你媳妇儿也应该这么围着你，但你错了。好了，婚姻是双方的配合，而不是一方的努力。同样，婚姻是一种成长，而不是甩手什么都不干。谢谢周老师。这个蜜月旅行啊，这个选在了天津站，来到了爱宝打一下卡啊，我们也具备了这个网红打卡地的一个属性，挺好的呀。这个开开心心快快乐乐的，就提醒一点啊，什么时候要孩子啊，男生打，没想呢；女生打，顺其自然吧。这婚结得有点稀里糊涂，这娃可别稀里糊涂的有啊，这个记住。其他就老师们说的嘛，反正就是新婚磨合嘛，你们好好磨合。23岁的小朋友嫁给了27岁的小朋友，27岁的小朋友比23岁的小朋友年纪还低，这是大班，这只有小班。这日子怎么过呀？你想清楚，你得担责任了，承担该承担的责任，疼好老婆，好不好？好。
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那个，我听过老师的教导跟主持人的。尽量的没事让你多帮帮我，也不说自己一个人去承担这些所有的事情。也希望你以后可以，就是你今天说的话能够做到。之后没有什么可说的了，感觉。哎呀，这稀里糊涂就把自己的一辈子交到了一个男人的手里啊，这稀里糊涂就把自己的一辈子交到了一个女人的手里啊，说起来也是缘分是吧？好好珍惜吧，两位，请回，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结局还要猜吗，宝红兄？结局是肯定两个人出来，但是没有见过对婚姻有如此心大的这么两个年轻人，不明白婚姻是什么就冲进去了，冲进去以后发现，哇，我们两个人好像有矛盾哎，但是我认为年轻有一点好，我们今天这样的敲打是有用的啊。我觉得接下来边玩边想吧，边想下一站是哪儿吧。啊，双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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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来来来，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请亮灯，这小新郎眼睛都闭上了，你知道吗？特别享受啊。那个年龄大的啊，那男人啊，负点责行吗？行。祝你们幸福，请回。